亲爱的全国投票，欢迎收看今天金钱道。那看我们的节目已经一段时间了，大家应该很可以理解到今天就是一个大赚的日子哦。那么这种大赚的日子呢，对应在节奏上，还有对应在所谓的选股上，可以更得心应手。好，首先我们来看一下上个礼拜跟各位做的叮咛。那上个礼拜我们说这个美国呢给我们带来一个天大的礼物，叫做什么？叫做大跌哦。那这次美股的拉回是开春以后对大家第一个邀请，这是上个礼拜五我们来跟各位讲的一个重点。那我们不妨来看一下，就是说盘面当中有什么特别需要注意的哦。因为只要是遇到这种指数在涨的时候哦，很容易会陷入一种无脑多的逻辑。那关于这一点的话，投资朋友可能就要特别注意哦。为什么同样这么好的行情，同样的一笔钱哦，那么同样也是做多哦，也不是看空哦，可是有的人却赚不到钱。那当然很大的一个原因是在于资金的运用哦。那我们就来继续跟各位讲哦。首先我们举个例子哦，假如你上上个礼拜资金套在高档，那你买的不是主流股，因为我们教各位的叫做现在这个阶段叫做右上角风格嘛，对吧？每个阶段没有每个阶段不同的风格，去年有去年的风格，今年有今年的风格，第三季有第三季的风格，明年也会有明年的风格。那么风格上最常辨认的就是一个简单的右上角跟右下角逻辑，也就是说有的时候市场流行底部起涨，有的时候流行过高再涨。那有一个最粗浅的骗术，最我认为在江湖上最没有道义的，就是一当股票已经大涨了以后，然后告诉你说六个月之前我带你买在底部，那这种就完全不入流啦。我觉得对于一般的投资人来讲哦，很简单的一个道理，你就300万嘛，对吧？你当初带我买在低档没有错，我感激你。那现在你说我还抱在手上吗？怎么可能？那就算我还抱在手上，那也就相对的表示了，也就是说过去半年以来我没有钱做别的股票，不是这样吗？对吧？所以当今天市场上很多人在说，我过年之前就告诉你群创友达面板准备创新高，那我再想想同样的一批人，明明上礼拜告诉你说低档要接台积电啊，对啊，你不觉得很好笑吗？你到底有多少钱？你怎么这个也有那个也有，国巨你也有，联发科你也有，然后你台积电你也有，今天群创友达你又有，改天华邦电你也有，哪一天什么股票都没了，最后你跟我说这个阳明你也有，对吧？你就一笔钱嘛。所以说我说跟各位讲，有的时候讲基本面是很好啦，也可以增加很多市场上投资人的生活的一个品质，就是你可以去了解到很多市场上的东西，或者是一些国际的财经，可是你能不能够把它拿来当做操作股票的节奏呢？显然是不行的啊，对吧？像现在这么多人去低阶台积电，在季线附近已经接三个礼拜啦、啊。那你如果去低阶的台积电，你今天怎么可能手上会有群创友达？全天下的人都可以骗，只有一个人你不能骗，就是你自己。这句话真的是把你当成一个，你又把它当成一个重座右铭。反正你因为每个人行业别不同嘛，你有可能自己也是做生意的啊，你总是会对自己卖的东西稍微的避重就轻一点点，这都有可能，那都无可厚非。不管你是开车的，或者说你做自助餐卖便当，或者说你生产什么机具，你是做服装设计，多多少少，对不对？你总是会觉得自己的东西好一点。但我就跟各位说过了嘛，地球上只有一个人你是不能欺骗的，就是你自己。当有一天你如果连自己都骗了，你这辈子没救了。你自己的状况其实你自己是最知道的，你就是300万嘛，对不对？你上礼拜买了3张台积电，你怎么可能你告诉我说你年初你就买了友达？你太扯了啦，别真的啦。那有的人会说，老师有啊，我一个人我一档股票买500股，那你赚多少？你300万的资金你买500股，涨10根涨停好不好？给你赚个2%够不够？那不是赚钱之道。所以我今天在进入解盘之前，先跟各位讲一个操作的观念，因为我说过我是真心希望你赚钱，所以我等一下会有一个重要的新闻要宣布。好，那我们来看一下这个美国拉回对你的这个邀请哈。那这个邀请就是在上礼拜五，
除了指数拉回邀请这么粗浅的直观以外，我们还会带出一些操盘的细节是更重要的。因为第一天收高收红的股票为表态，这上个礼拜五。那这句话的意思就是说，当今天指数反弹以后，强势股的股票低点不会在今天，在上礼拜四或礼拜五，这是重点哦。好，那我们就来讲了哈。上礼拜五我们画了一个圈圈，你只要杀下来就是全力买进，黄金72小时当中的最佳时间，第一个20小时就是今天，有没有？买下去就拉起来嘛，全国见证。那么强势股在低点，不是今天，是在上周，什么意思？等一下我们再来跟各位讲。那今天是一个多头抵抗的格局，要尝试着来收复上礼拜五的这个小黑 K 哦。但是你可以明显的发现到前面两个高点并没有越过，可是呢，它低点也没有来，代表什么？这是收敛形态。收敛形态就是在象征一个最后的攻高之前的一个整队哦，就好像是军部队在集结一样。那但是部队在集结，是不是所有的股票在那边等你呢？不是，强势股只要知道你不下跌，它就攻了。所以这些东西都会在我们的 Light 的观念里面。那么小老鼠 Gold Money 168，我解盘到今天为止，你应该知道我们的 Light 跟其他的人的 Light 是很明显的不同，水准差太多了哦。很多人过去加入过7、8个老师的 Light， 现在都来跟我说：“蔡老师，我实在是感动到，没有想到我有机会遇到你了。”那以前也有很多人加入 LINE 啊，说里面有飙股啊，说里面有这个有那个啊，从头到尾就是在自吹自擂。好，那我们今天来跟各位感受的同时，我也非常鼓励所有我们的金钱道的观众朋友，把我们的 LINE 推荐给你的兄弟姐妹，甚至于所有你认识的做股票的朋友，绝对是给他们的一个机缘，跟大家一起结善缘。我们来看几个新闻。第一个，两个 2.0 打炒房吼，就市场上有一些资金去做炒房嘛，对不对？那你可以看到政策出来就是不希望炒房，可是你看哦，政策不希望炒房，但是却在股市实施当冲交易税减半，这态度一目了然，就是政策一定是希望股市好的嘛。那今天我们来看群创创新高的过程当中，逻辑就非常的简单，一目了然嘛。机会成本表现在实战中，就是资金的效率。这句话体验我们说右上角这件事情，如果这一波你死守在台积电跟联电的同时，那就代表着你放弃了阳性、天域、台康生、阳明、联合再生跟晨起，对不对？因为当你的资金告诉我要在低档低阶台积电的同时，你的钱其实就是卡在里面。先不说好与不好，第一个重点，你不可能有群创，除非你只买一点点，你就是把300万拆开，这里买30，这里买30才有可能。否则你在台电没有卖的情况之下，你怎么可能告诉我说你又有阳明又有群创？怎么可能？除非你只买一张嘛，那就另当别论嘛，对不对？那只买一张的话，哪一天从600到660，你也不会太高兴了，对吧？因为你毕竟是300万嘛，你一定是想要赚到500万，想要赚到600万，想要上千万嘛。所以上千万，我就跟各位讲过逻辑，在我的想法，一档股票你赚30%，三档股票就是1倍。有没有机会赚到30%？一档股票机会多得很，在我看来到处都是机会，包括以今天来讲，机会就一大堆。换个想法，其实念头就来了哦。那我们看一下阳明创新高嘛，对吧？那这是一个下切线，尤其当时来跟各位讲，它是一个季线级别的日出，日线级别的日出。有人问到说，老师，那这个高点也没有越过这个高点，为什么它算高基期？有没有想过这个问题？这个高点也没有越过高点，其实呢 ，N 字突破不是这样看的。N 字突破在下跌过程当中的最后一个高点是哪一根？你知不知道？是这个，是这个。你下跌切线当中，你只要过了第一次高点，是这个就算过了。但你要有一次回撤，如果说这个地方拉回了回撤，把踩破了就不算哦。但是你怎么样，踩有没有守住？有啊，守住了啊，他守住了吗？因为你这一个高点越过这个高点，就代表 N 字突破，对不对？隔天为什么震荡？震荡代表空头抵抗嘛，空头抵抗被吞噬，但是呢，必须要经过一次测试，你有没有站稳？这里拉回就是最后一次买点。就股价逻辑很简单，什么逻辑呢？敢买在这里的人都是对第一季 EPS 有信心的，
所以人家跟你讲说他一月就赚两块嘛，一月就赚两块那还得了？十二个月下来你乘一乘，现在什么股价，对不对？一定喷了啊，他直接就锁了，还讲那么多。但是呢，你是什么时候知道新闻？你是这一天吗？对不对？但是周线级别切线的买点在哪里？在这里啊，你怎么可能在这个地方知道一月份赚多少？这里才二月中欸，才刚过年欸，你怎么可能知道？但是你看报纸研究报告，你研究这些所谓市场上的法人的进出，你在这里知道这个新闻，可是你真正的买点在哪里？在这里啊。所以这就是说呢，我们讲实战跟所谓的后续解释上最大的不同啊。哦，那实战的过程就是这样。因此的话，我们今天要来跟各位讲，我们特别召开一个实战标股班，我们将以操盘手的角度来带你下单。什么叫实战标股班？因为我们实战标股班需要人力的配置，那我跟我们公司协调了大概三四个月，好不容易我累积到了，因为我要求的服务人员有一定的品质啦。因为这个实战标股班是专门为很多投资朋友来做服务，那有时候投资朋友会不知道为什么买这张股票，他不知道什么时候该买，买多早，买几张，所以我要训练三位人手。但是三位人手到这个月是到期了，所以今天来加入实战标股班的，你是我们第一批种子，那第一档股票就先给你。首先我们先来看一下哈，做得到的标股，而不是看得到吃不到的标股，哪一种股票叫看得到吃不到？第一个是量不够买嘛，第二个还有一种就涨得很慢的股票也算，慢慢盘高垫上去，用很慢的速度垫上去的，那个不好赚，因为你钱放在身上没有错，你有赚钱，但其他的股票你都做不到，对吧？那什么叫做标股呢？我们来给各位下一个简单的定义。比方说我们讲 IC 设计这件事情，我们来讲一下节奏。上个礼拜涨什么？涨驱动 IC 嘛，对不对？带你做什么？带你做敦泰，带你做天域，对不对？然后带你做这个普程，我们从低到高，那普程一定最先嘛，再来敦泰100多，天域200多，再来是最后一棒到联咏400-500，新贵里面那一支我就先不讲了。那再来，我们来看一下，经过两日整理以后，我跟各位讲，这个资金它本身也会轮动啊。上礼拜四来告诉各位轮到谁啊？我们看礼拜五3169的雅信，对不对？那我们特别有在我们这个运通的频道里面解释这件事情了，其他的频道我就比较不说了，因为那个东西我讲太多次了。那今天是直接攻涨停哦，所以你可以看到礼拜五在这个地方，如果切入这个位置的话，到今天为止就是20%，这算不算标股？算不算？很多股票都是标股，但你要能够期待这个位置嘛，这就是一个标准的中继整理，右上角形态。那有的人说老师，这个我不敢买了。其实你要来买的是我的下一棒，就是我们股票是这样子跟各位讲。你要先理解，先认同我的逻辑。就比方说，以这一次来讲，金元双雄、被动元件两个龙头始终不过高，我们的主帅就不会把它放在什么右下角，我们会选择右上角出，右上角来做选股。所以你会看到，包括今天阳明跟我们看到雅信，或者是说你提到这个群创好了，三个完全不同产业啊。这就是我说的风格，这个东西它跟产业或题材是不一样的，它并不是采用一套明确的说法，而更像是一种风格的感觉。那这一次很明显的就是右上角操作。那如果说行情的风格转向右下角操作，我就会带你做右下角。所以为什么我们可以做到所谓的抓到节奏？为什么我们说这叫做实战的标股班？因为它可以做得到，它不是一种想象。拿一张已经大涨的股票告诉你说当时我底部叫你买，这不是废话吗？任何一档股票谁不能够回推当时是底部是买点，还要你讲吗？你的重点是在于今天礼拜五我带你买进，礼拜一有没有涨停？如果这件事情做得到，那很好，你今天电话打进来，我明天带你买两个股票，礼拜四会不会涨停？我们逻辑不是应该这样想吗？这叫资金效率吗？所以我们看一下台康生，礼拜四拉第一根嘛，再来我们看礼拜五再涨停嘛，到今天为止再创新高。那我们看礼拜五震荡了一下，今天已经来到挑战百元了，对不对？那这里整个就是一个大中继形态，有没有？从这个地方开始到这个地方为止，这一个月就是一个大中继形态。
你如果没有做到这一段的朋友，很简单，你这边切进去，逻辑一样嘛。你做这一段加这一段，那不是等于你报整段？那中间这一段呢？其实你不用浪费太多时间，是不是这样讲？中间这一段很多股票可以做啊，你可以拿去做，看是都行啊，嗯，蛮多的啊，天宇啊，对吧？好，那我们看一下普成哦，那这我就不说了哦，那我们就继续来讲一个逻辑。上礼拜我们盖牌的股票硬广，今天再创新高，对吧？所以你可以看到部分的 IC 设计转到 MCU 这边来，这里等一下下半场就再来给各位分享几档 MCU 的股票。那我们这里先不讲，再来我们来看到另外一档也是礼拜五预告的，同样是在于 MCU 3122新生全哦，今天是直接跳空涨停。那我们来看到车用 MCU 加快充 IC 是不是可以做得到的标股？绝对不是看不到吃看得到吃不到吗？这哪做不到？这哪随时这怎么可能做不到？那再来我们来看一下哈。好，这种股票呢，我们就拿晨起来做一个说明，就最简单了。礼拜四第一天上涨，跟各位讲，这一次呢是华硕清点板卡上涨哈。好，那我们来看一下礼拜一果然再创新高，做不做得到？当然做得到。对不对？这就是所谓的实战标股班。那么我们同时也来告诉各位哦，这张股票呢，事实上是全球区块链投资专户有持股的。也就是说，以前你们看到那种板卡厂啊，不管你们是讲，当然很多啦，有人讲立台啦，有人讲汉讯嘛，但世界上真正这些所谓跨国的这些挖矿的矿主，你知道吗？这个专户来台湾有买一家板卡厂，这个知道的人真的太少了。可是呢，抓得到的人，你自然就抓得到标股。今天跳空涨停。好，那我们就来讲一下20年来首次出现的月线级别第一根大底哦。那加上上礼拜有来跟各位讲的锂电池的模组厂，今天就直接开盘直接喷了啦哦，涨了大概179%嘛。所以我说实战标股班的一个重点，其实就是以操盘手的角度带你下单。我觉得我们大家投资朋友们最需要的，其实是一个什么呢？不是解释这些已经大涨的股票，或是这些神话、这些神山。你再怎么解释，其实都比不上上个礼拜五买进的股票，今天攻上涨停的喜悦，而且那才是你真正所需要的，对不对？所以我们以操盘手的角度来带各位下单，第一个叫做什么？克服节奏的问题。特别欢迎手上的资金，现在手上不知道该怎么运作、怎么切入的朋友，你在看到我们礼拜五的邀请以及今天的成果以后，你会不会想要在这里提前卡位礼拜四的标股、礼拜三的标股呢？今天办好手续，我明天就带各位做进场。先进一段广告，稍后一下回来。摩尔坚持用心选股，从全球经济脉动到总体经济，从大盘技术面、基本面到筹码面，面面俱到的选股策略，摩尔坚持创造会员最大获利作为长期核心竞争力。唯有摩尔名闻遐迩 ，Do you want more? Welcome to more， 欢迎来电02-2351-6168，02-2351-6168。摩尔坚持用心选股，从全球经济脉动到总体经济，从大盘技术面、基本面到筹码面，面面俱到的选股策略，摩尔坚持创造会员最大获利作为长期核心竞争力。唯有摩尔名闻遐迩 ，Do you want more? Welcome to more， 欢迎来电02-2351-6168，02-2351-6168。摩尔坚持用心选股，从全球经济脉动到总体经济，从大盘技术面、基本面到筹码面，面面俱到的选股策略，摩尔坚持创造会员最大获利作为长期核心竞争力。唯有摩尔名闻遐迩 ，Do you want more? Welcome to more， 欢迎来电02-2351-6168，02-2351-6168。酒驾罚很大。一、提高酒驾违规罚锾，再犯才累计加重，罚锾无上限，酒驾拒检或拒测罚更大哦。二、呼气酒测值达0.25毫克以上，连坐处罚年满18岁的同车乘客。三、酒驾再犯，拒检及拒测再犯，肇事致人重伤或死亡者，没入该车辆。四、酒驾重新考照，需强制加装酒精锁，找别人代吹也不行，要罚6000至12000元哦。
五，未完成酒驾防治教育或酒瘾治疗，不得再申请考照。六，慢车酒驾也加重处罚哦。酒驾零容忍，内政部警政署关心您。千里之行，始于足下。不管你有多大的梦想，三千万可以买一套房子，但是呢，每一个300万都从第一个30万开始。得到你的第一次成功，是最重要的一个讯号。那我们来看一下啊，市场上的几个题材。第一个就是大咖入股的题材，今天还在烧。当然，我们来看到今天先进光有一点震荡嘛，不过还好吧。好，就是过高之后有一个震荡嘛。其实这个就是行进间。有在做一个换手，这都还没有结束了。你看今天九阳跟亚信就知道。好，再来我们来看一下哈，这个吉优。那过去来讲的话是一个比较稳健的股票，不过最近哈，开始跨入汽车以后，你可以看到股性变得非常的飙。那这就代表说，今年来讲很多股票它会变成飙股。这说明了一件什么事呢？其实哦，与其你去找一些所谓的龙头已经大涨三四倍了，基本面最好那些公司。你还不如哦，去找那个去年根本都完全没有涨的，喷出来超级飙的，真的啊！你看嘛，你再怎么飙，你飙得过普成吗？对吧？你看吉优也是啊，这都去年没有动的啊，都几十几块而已啊。你说全天下哪个法人或这些所谓的我们讲就是说大媒体会直接在他节目里面跟你讲低价股这三个字？我就直接这样跟你讲啊，因为我们是。实战操盘手，我只要我们最重要的是要能够赚到它那个价差啦。那再来我们看一下这个茂迪哈，茂迪你看它尾盘上礼拜五有买单嘛？那今天我们来看到事实上才创新高，也没有卖出来，对不对？可是我们看一下哈，元晶哦，这个市场上很多人看好，那本身也有 Tesla 的概念，不过这两只股票哈，在这一波明显没有跟上联合再生的速度。那我们来看一下，我讲右上角对不对？请问一下，三档谁先撞新高？一定是这里嘛？这里就创高了啊！所以你如果是买右上角的逻辑，你一定先靠这一支啊。到今天为止，证明我还是对的啊，对吧？所以每个阶段有它不同的风格，不是说其他的股票不会涨，也会涨。但这个前提重点就在哪里？就说你两百的资金要先买哪一档，对不对？你说现在不会涨的股票，我买了，它荡在那边。那怎么办？我其他不能买，这样不行吗？所以实战标股班强调就是什么？就是说，大家都会讲自己有标股，那但是我会告诉你，我们要布局的是正在发动的标股，对不对？好，那我们看一下大树哦，有没有这个今天有在创一个新高吗？好，阳明光拉到第三根哦，这个也再次告诉各位，重点在哪里？你看去年都没有涨过，可是这里创新高，对不对？所以右上角逻辑没有错嘛？创新高之后拉回走 N 字突破。好，那这个今天有轮到这个建通，一样都右上角，对不对？很多都是去年没有涨过，而且现在股价都是50块以下了。我觉得标股非常的多啊。那等一下来看这 MCU 哈，因为刚才我们讲到部分的股票涨上来嘛哈。那我们来看到这个宏康哦，6457，经过了震荡整理以后，已经12345五天了嘛，大概已经五天了嘛。那五天都创在这个前波的高点的上方哦，所以这里就是准备要来后续观察一下有没有机会挑战新高。那这点序的哈，点序也是一样，创新高之后整理了大概5到6天哦。实战标股班其实是以操盘手的角度来带各位做下单，我们要特别欢迎什么呢？希望把手上资金做有效运用的朋友，你真的要好好的把握，因为我们实战标股班是第一次召开。强调实战，能够做得到的标股，不是做不到的标股。那么第二点，如果你这一波没有做到金利科、敦泰、点序、硬广、安国、台康生这种一买就大涨的股票，你没有感受到台股今年的活力。但事实上，你如果能够在金利科赚三成、敦泰赚三成、安国赚三成、台康生赚三成。接下来的任何一档股票，你还能够赚三成的话，你很容易就能够怎么样挑战一倍。有的时候股票是一起涨的，比方说敦泰跟安国涨势就重叠嘛，敦泰上礼拜涨，安国也是嘛，那你买了安国就不会有敦泰。但是如果你做到这档股票，做到这档股票或是这档股票，一旦你做一个获利了结，
接下来再买，你是不是就可以一棒接一棒？所以呢，这一次我们有部分的资金要开始布局新股票，也就是明天。这里就邀请各位哦，受够了其他媒体每天包山包海，永远都是国巨、台积电、联发科、友达、鸿海，永远都在包山包海，永远告诉你它神准，却不知道如何操作。那么我告诉各位，今天无论如何拿下这个电话，因为今天是第一次召开，办好手续的朋友坐在第一排，我第一档股票先通知你，明天我的时间带你做进场。所推荐分析之客也有大证券无不当之财务利益关系，以往之绩效不保证未来获利。本节目资料仅供参考，投资人应独立判断、审慎评估，并自负投资风险。YouTube 运通财经台，任何时间、任何地点，听个到、看个到。YouTube 24点钟线上直播上钓时，分析师精准盘势解析，随算随看，真方便呐、啊。YouTube 运通财经台频道，不管是跟你 online 在一起。摩尔坚持用心选股，从全球经济脉动到总体经济，从大盘技术面、基本面到筹码面，面面俱到的选股策略。摩尔坚持创造会员最大获利，作为长期核心竞争力。唯有摩尔名闻遐迩。Do you want more? Welcome to more. 欢迎来电02-2351-6168，02-2351-6168。摩尔坚持用心选股，从全球经济脉动到总体经济，从大盘技术面、基本面到筹码面，面面俱到的选股策略。摩尔坚持创造会员最大获利，作为长期核心竞争力。唯有摩尔名闻遐迩。Do you want more? Welcome to more. 欢迎来电02-2351-6168，02-2351-6168。摩尔坚持用心选股，从全球经济脉动到总体经济，从大盘技术面、基本面到筹码面，面面俱到的选股策略。摩尔坚持创造会员最大获利，作为长期核心竞争力。唯有摩尔名闻遐迩。Do you want more? Welcome to more. 欢迎来电02-2351-6